懂王川普特不靠谱，我想绝大多数人猜到了这个绰号说的是谁。没错，他就是刚刚在2024年美国大选中胜出的唐纳德·特朗普。那么这位极具争议的政治人物啊，以超过270张的选举人票的成绩，成功击败了民主党的候选人，现任的副总统哈里斯，再次当选美国总统。那么说到特朗普，绝对是政治舞台上的一大奇人。在常人看来，他言辞大胆，经常啊语出惊人，一本正经的胡说八道，而且啊他行事霸道，粗鲁无礼，经常以各种奇谈怪论和攻击行为屡屡占据了新闻的头条。但就是这么一个风格独特的人，居然他能够逆流而上，再次成功的当选。那么美国人为什么要选他来当总统呢？特朗普又凭什么登上总统的宝座呢？我们今天这期影片，我们抛开国际形势、政治因素等问题，我们从心理学的角度来解读特朗普再次当选总统背后的人格密码。欢迎来到松明讲心理的频道。如果啊，要用一些形容词来描述特朗普，你是否会想到这种无理的、激进的、鲁莽的、暴躁的、粗野的、易怒的、浮夸的、偏激的这些词汇呢？那么作为总统这一重要角色，这些特质啊似乎与他格格不入。但是呢，令人难以置信的是，特朗普却恰恰表现出了这些特质，这就是真实的他，一个啊让世界都为之惊叹的这么一个人物。说话直接的像放炮，一头标志性的金发和他的风格一样闪亮又不羁。从商界转战政坛，特朗普啊把不走寻常路演绎得淋漓尽致。而真正铸就他传奇人生的是他那更为不羁的性格。那么这种性格他会深入骨髓，映射在其行为处事的方方面面。所以啊，从心理学的角度来剖析特朗普最典型的人格特质，我们把它叫做自恋型人格。那么自恋型人格的表现，它包括了对自我的极度夸大，对赞美成瘾，特权感强烈，幻想成功与权力等等等等。那么这些啊都是特朗普外显个性的这么一个特征。那么特朗普最喜欢干的事儿，就是在公众场合他毫不掩饰的，对吧，自己的自大，自称啊是非常稳定的天才。I'm a very stable genius. 把没有人比我更懂经常挂在嘴边。Nobody knows much more about technology. Nobody knows more about construction than I do. Nobody knows consultants better than me. 那么这也就是他懂王的称号嘛。无论是面对这种复杂的国际事务，或者是专业的医疗问题，还是经济领域的难题，他都会毫不犹豫地抛出这句话。这种过度自负的表现也成为了他极具辨识度的这么一个个人标签之一。那他总是热衷于强调自己的成就，他不放过任何一个能够宣扬自我功绩的这么一个机会。就像对待美国失业率降低的这么一个情况，他全然啊将其归功于自己的这种施政成果，全然不顾其他诸多因素的影响。那么即便这些所谓的成就存在虚构的成分，他也毫不在意，因为他需要不断地从外界来获取认可，以此来填补内心当中仿若无底洞般的这么一个空虚。从心理学的层面剖析，那么这种极度自恋的行为模式啊，大多都要追溯到他的童年时期。原生家庭啊，在个体性格塑造的早期阶段有着至关重要的作用，他童年所处的家庭环境、亲子关系等等一些因素，都有可能是导致其自恋型人格形成的这么一个潜在的根源。特朗普的父亲啊，叫做弗雷德，是一位成功的这么一个房地产的开发商，也是一位啊极端严苛、情感冷漠的这么一个家长。他的身上啊，其实也有很多反社会的这么一个人格特征，比如说啊，极度缺乏这种同理心，漠视他人的情感，还有严重的这种性别歧视的问题。那么他对子女啊极其的严酷，禁止他们表达感情，要求啊他们服从自己。那在这种教育方式，让特朗普啊就学会了在残酷的环境当中生存和竞争。那为了赢得父亲的这种认可，特朗普就学会了压抑情感，
夸大自我，从不承认错误，甚至在现实世界当中，他不断的会重复这一行为模式。在大选的过程当中，你看这种自恋型人格体现得淋漓尽致。他在竞选活动中不断会宣扬自己所谓的伟大的计划，就好像只有他才能够拯救美国。他也过度的自负，对竞争的对手不屑一顾，频繁的强调自己的优势，对自身可能存在的不足却绝口不提。在演讲当中，他总是将自己描绘成为无所不能的这么一个领袖，对于任何质疑的声音都要加以抨击，仿佛他的观点和决策是不容置疑的。他渴望选民的赞美，就像曾经渴望父亲的认可一样，试图通过塑造自己的这么一个光辉的形象来获取大众的支持。而这种对自我过度的抬高，对他人意见的忽视，正是自恋型人格在现实大选当中的突出表现。那特朗普的母亲玛丽在生下特朗普以后也出现了严重的这种产后的并发症，不仅切除了子宫，还患上了骨质疏松症，精神也出现了问题。所以他在特朗普成长的过程当中，母亲的这个位置其实是缺位的，他没有办法给孩子提供关爱，甚至是需要被人照顾。那么这种环境使得特朗普在成长的过程当中也缺乏母亲的关爱和引导。那这种缺乏关爱引导的成长环境，那就使特朗普养成了这种自恋、自大、恃强凌弱、表现欲强等等这一些的性格特征。那他渴望得到这种关注和认可于是在他的政治生涯当中也会频繁地发表一些争议性的言论，积极举办这种大规模的这种竞选集会，并且在这种社交媒体上踊跃地发声。所有的这些举动皆是为了吸引众人的目光，以弥补童年时期缺失的这么一个关爱。因为只有小朋友才会不择手段地让世界来关注他，对吧？其实每一种成长的环境造就的人生底色它是不一样的。那作为美国总统大选的获胜者，特朗普的自恋型人格特征可以说在一定程度上是为他的当选发挥了积极的作用。我们来看一看是不是这样。行为背后的心理根源，首先是自我夸大的这么一个特征。你看特朗普常常过度夸大自己的重要性和这些成就，那他在商业领域他是有一定的成就，于是他将这些成就不断的宣扬和夸大，给自己塑造了一个成功商人的这么一个形象。那在竞选的过程当中，他会反复的强调自己的商业头脑和自己的所谓的这种谈判的能力，他声称自己能够将这些优势运用到国家的治理当中，为美国带来经济上的繁荣。比如他经常提及自己建造的这些高楼大厦、经营的酒店，包括一些高尔夫的球场等等等等。那这个目的是什么呢？目的就是让一些选民相信他有能力能够带领美国的经济复苏，对吧？再比如他在竞选时的那一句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 让美国再次伟大这么一个口号，把自己视为美国复兴的关键人物。那么这种夸大的自我认知也吸引了部分的民众，尤其是那些渴望有强势领导改变现状的选民，让他们能够看到希望。其次，自恋型人格对赞赏有着近乎贪婪的这么一种渴望。特朗普极度渴望获得他人的这种钦佩和赞扬，那么这种特质促使他积极的在各种场合频频的发声展示自己。他的一些言论行为虽然引起了广泛的争议，但也让他始终处于这种媒体的聚光灯下，获得了极高的这么一个曝光度。那么这对于很多对政治不太关注的选民来说，其实是增加了他们对特朗普的了解和认识。比如说他经常在推特上发表自己的一些观点和政策的主张，直接与选民进行沟通。这种方式其实打破了传统的政治人物的沟通模式，让一些选民觉得他更加的亲近和真实。那么还有第三点，坚定的立场表达。自恋型人格往往对自己的观点和立场非常的自信，那么这种自信在一定程度上它会影响他人，更容易成为这种焦点和领导者。特朗普也是如此，
在竞选的过程当中，特朗普对于一些关键问题的立场表达得非常坚定，比如说移民政策、贸易政策等等等等。这种坚定的态度，那就让一些选民认为他是一个有决断力、能够果断解决问题的这么一位领导人。在美国，你知道，面临一些复杂的社会经济问题的背景下，这种看似强势的领导形象对一部分的选民是具有强大的吸引力。他们希望啊，有一个能够坚定推动改革和解决问题的总统。那么第四个呢，就是善于操纵和交易思维，这也是自恋型人格当中比较典型的这么一个特征表现了。拥有这种人格特质的人呢，他往往会将周围的人和事啊视为可利用的资源，就像啊在进行一场场的利益的博弈。特朗普他具有很强的这种商人思维，那么在政治活动当中其实也表现出了这种交易型的特点。他非常善于利用各种手段和策略来达到自己的目的。比如说啊，在竞选的过程当中，他会提出一些看似对部分群体有利的这种政策主张，以换取他们的支持。这种交易型的思维方式在一定程度上符合了一些民众的利益诉求，让他们认为特朗普能够为他们争取到更多的利益。那么最后一点就是攻击性和强势的态度。特朗普在与人交往和政治活动当中表现出来很强的这种攻击性，毫不掩饰自己的想法和态度，甚至不顾及别人的感受。这种强势的态度呢，其实在一些时候啊，能够让他在竞选当中占据主动。你看，哪怕一颗子弹差点要了他的命，但他依然能够在耳朵还在流血的时候挥着拳头喊出那一句 Fight， 也让一些民众，包括你看钢铁侠马斯克，愿意出来为他站台呀，认为他是一个有决断力、勇敢、能够坚决维护美国利益的这么一位领导人。对于一些对现状不满、渴望有强硬领导人来改变局面的民众来说，特朗普的这种风格他会具有非常大的吸引力。总的来说啊，就是特朗普的这种自恋光环照亮了他的当选之路，这种自信让他的支持者感受到了强大的领导力，让那些期待美国发生改变的人看到了希望，他们坚信特朗普能够兑现承诺，推动美国的发展。那么特朗普也利用了自己的这种自恋的特质，塑造出来一个敢于挑战传统、为美国利益冲锋的这么一个形象，也迎合了部分民众对变革的期待，在一定程度上助力他实现了政治的野心。那么最后我想说的是，自恋型人格它其实就是一把双刃剑，适度的自我欣赏它可驱动你的进取心，但一旦你越过了边界，就可能在追求权力的道路上迷失，让竞选啊成为个人虚荣的秀场，而非啊为民谋福的这么一个起点。作为一个国家的领袖，仅仅有自信是不够的，你还要心怀天下，保持自省，平衡自我与责任，将本国人民的福祉与世界的和平发展紧密相连，这才是一位合格领袖应有的担当啊。那么这就是我们这一期全部的内容了。心中没有钻石，生活哪来的光芒？用心理学的角度来看世界，也许啊，你会有更多不一样的成长。感谢大家订阅松明的频道，我们下期节目见。